好，那您是這個肝膽腸胃的這個權威，就這樣講。所以有人講說，腸子是第二個大腦，就是很多說你身體健不健康，其實跟你的腸至關重要。那我就要把我的腸給這個保護好。那可是我要把我的腸保護好，剛剛講的，我要怎麼做嘞？我要多喝水嗎？甚至有人講我要多吃益生菌嗎？或者我該做什麼事情，我才可以讓我的腸子變得更健康嘞？腸子變健康，其實我們其實最怕是大腸癌啦，因為我們國人大概得大腸癌的比率很高，而且是全世界數一數二的。我們大概有時候只輸韓國而已。對，以大腸癌的發生率，我們大概我們跟韓國大概全世界排名第一、第二。對，韓國大腸癌這麼高？也高，而且他們也是燒肉啊，燒烤啊，它的燒烤很嚴重，很嚴重。對，那就是我們說燒烤就是致癌物質嘛。對，當然好吃啦，我也承認好吃，但是那個加工，除了加工之外，就是它高溫烹煮啦。那就是尤其是烤焦了，他們其實，但是烤焦的有些人還烤焦更好吃啊，它就是致癌啊，对，就是容易大肠癌、大肠息肉。所以我每看到那個韓國食物呢，這樣炸的不滋不滋不滋，然後那個肥肉炸的像咕咕嚕叫，我都覺得好可愛，不好甜美，好甜美。可是那個東西是致癌物。對啊，所以他們大腸癌第一名啊，他們發生率高啊。真的嗎？对，他們發生率高，所以他們其實自己的國家也在檢討啦，他們在檢討說他們自己看怎麼樣可以改善。那如果是以營養價值來說的話，其實大腸癌跟鈣離子跟維生素 D 有關，就是鈣不足的人或維生素 D 不足的人呢，就比較容易得到大腸癌。对，所以這兩個是特別啊。這個兩個很多在牛奶裡面有，或者是優酪乳裡面有。優酪乳裡面它有一些發酵的一些我們說天然的好菌嘛，對啊，裡面它也有鈣質，因為是牛奶來發酵的，所以它有鈣質。所以喝牛奶啊，或者是吃發酵的這些優酪乳、優格，其實是保護腸子的一個方法。對。可是吃優格會有另外一個問題是，我要吃怎樣的優格？有人講我要吃希臘優格，或者我吃那個市面上優格。那有人講說我買市面上的優格，它的糖分又太高了，所以它的營養價值也沒那麼高。那有人講說，那你就在自己家要做嗎？自己做。那我自己做，我做了2次我都失敗了，那我該怎麼辦呢？我要怎麼去選擇那個優格呢？優格，因為它是不是希臘？因為我們這個比較微妙，我們其實有時候市面上賣的叫希臘式優格，還有叫希臘優格跟希臘式優格其實是不一樣的啊。裡面法規上面有說，它怎樣的人才叫做希臘式？那大概我們就一般就是無糖啦，跟的是原味，原味是有糖啊，我們就知道原味是有糖，那無糖才是真的無糖。哦，是啊，对对对，我們就看標示就知道原味是有糖了哈，但是無糖才是真的無糖。我每次都買原味，我都覺得我已經無糖了，我是最安心的。沒有，原味是有糖啊，真的原味，對對對，所以這個你可能還是注意一下，看一下標示。對，那當然如果政府能幫我們做好標示最好啦，很多先進國家其實都有，它一些 ABCD 已經幫你做標好了。哦，就對 yogurt 的這個標示，很多食物它就是告訴你說，它這個含糖，就像剛剛新加坡那個，對，其實像歐洲其實都已經做到，歐盟都已經做到了。對，那前一次你有吃 yogurt 嗎？有時候會吃。那你怎麼吃 yogurt？你怎麼選？怎麼選呢？我其實方便為主啦，對，方便為主，但是就盡量對啊，就是市面上能買到的，好就去買。當然有一些生機有機店，它裡面的優格它是1桶的對，裡面就真的沒那麼甜這適合吃比較多。對，我基本上也是買1桶1桶，後來覺得1桶1桶買，看起來比較安心，比較安心，對，比較安心。對，好，那現在有人講說，那也有人鼓勵說，那你就吃益生菌吧。你就說你如果腸胃你的腸胃健康，你就吃益生菌。可是我的頭痛時刻又來了，每一種菌种都不一樣。有的說是在治便秘的，有的是治脹氣的，是什麼的？那我哪知道我吃這個東西有用？那我就這樣試了，好像有用，可是過了一段時間，好像又沒有什麼用了。有可能，因為我們腸道的那個腸道菌的每個人的異常有點不太一樣，就是說你缺的跟我缺的可能是不一樣的，對，所以我們大家適合的益生菌是哪一種，可能會不太一樣。當然最好是能夠量身定做啦，就是說檢驗你缺哪一種再去補哪一種，這是最理想的。可以這樣做。現在很多有朝這個方向去做，但還沒有做到很成熟。但是這個很多生技業都在做這個就是幫你測糞便。幫你分析你的腸道菌有哪些問題，對，然後再提供相對應的產品。但是這些產品我是覺得整體上來看還不夠成熟，還要再幾年的時間，它才能找到比較關鍵的可以改善健康的一些益生菌。但大致上這個方向我是同意的啊。那有一個原則就是說，你真的要吃益生菌，大概至少要1個月啊。因為我們大部分的臨床研究大概都至少你要1個月，要連續吃，對，連續吃，你不能說吃1個2禮拜，也就是發現沒效就不吃了。那其實還是要長期吃一段時間，我們的腸道菌才能發揮可能的作用。另外的話，就除了吃益生菌之外，你的膳食纖維要補充要夠多。因為你知道我們腸道菌你要長得好，它是需要食物的來源，對，它是吃素的，它是吃蔬菜的。
他需要的是膳食纖維。就說你補益生菌，你補得很認真，可是你蔬菜水果都沒在吃，它也就長不好啊。所以那就是大概就是功課做一半，所以你吃了益生菌，大概維持1個月以上，然後再補充膳食纖維，它的效果才能發揮出來。所以膳食纖維就是你剛剛講建議你們吃地瓜葉、吃青花菜、吃這些剛剛講吃這些東西嗎？其實糙米五穀類就是其實你從白米改成糙米，膳食纖維就增加了。對，這是最容易做到的事情，所以其實能吃糙米還是比較適合啦。對啊，像我自己有時候會混合，以前是大概一半一半吃，那現在大部分都改成糙米吃了。可是這個東西，我覺得醫療東西變成你好像過猶不及都不可以，因為有人講說你吃素吃很多，那會讓你的腸道油變少，油變少，你的排便又會變得比較不順，所以你還要多吃一點油。那我到底該吃多少油？我要多吃多少肉？那我到这個配比到底該怎麼辦？剛才提到就是說，那其實你剛才提到點出一個，其實前陣子還有一個大型研究，英國的他發現吃素的人大腸癌的幾率比較高。吃素的，這跟以往的那個研究做出來不太一樣。他們其實那個研究不是要針對這個，他是發現說吃素的人他會減少胰臟癌的風險。我記得好像子宮體癌還是乳癌的風險也降低。但是他們意外的發現吃素的人大腸癌會增加。對，他是發現好像吃素的人裡面他的鈣質補充的不夠多，他們可能有的人不太喝牛奶，或者是吃到一些維生素 D 含量高的食物，那可能它的油脂相對也比較少，所以說它會在食物上飲食的選擇上有些盲點。那因為吃素的人有些真的他可能又是怕膽固醇高，他真的不太敢喝油啊，吃到一些油炸的東西，的確就容易便秘。這個其實真的也不行啊，所以我自己的習慣大概就是說你那些蔬菜，大家還是會撒一點橄欖油，甚至一些苦茶油，我自己會撒一點，然後我不會說真的都是燙青菜啦，完全只有水煮，我不會這樣子。所以所有東西都是這樣嘛，你過猶不及了，你最後就會出現一些毛病出來。好，那你後來你點到一個讓我更 shock 的是，我們都覺得好吧，你現在吃我要健康，當然是飲食跟運動。對，那我的飲食剛剛講過的，我要注意，我要多吃膳食纖維，然後我也不可以沒有油脂，所以我偶爾要撒一點這個橄欖油，我也要補充這些油脂。特別是我們看到美國的這個所謂的這個它的這個健康的這個建議已經改變了，以前是油脂很糟糕，蛋白質很糟糕，現在也都把這個東西還給他們了。好，那我們當然健康吃的東西要做一些調整，要做一些均衡，要平衡。運動，現在講說運動我總是要跑步吧，健康吧，可是現在一個報告就是說，馬拉松選手，對他的腸道的疾病反而比一般人還來得高。對，這個也是蠻特別的，就是去年2025年底，他是在美國臨床腫瘤醫學會的大會上面提出來的。因為我觀察到，他是這個研究，我形容一下，就是說他是找100位就自認為很健康的人，而且是一個馬拉松選手，不要說選手，因為他至少參加過5場馬拉松，2場超跑，可以跑超跑的，對，2場至少要參加過2場，而且是年紀是35歲到50歲，年輕，大概就是年輕的人，中年年輕的人，而且曾經有參加過記錄，然後去做大腸鏡，這100位去做大腸鏡檢查，結果發現呢，41%有大腸息肉。然後15%的人有比較進行性息肉，就是比較大顆的息肉。我們這種進行性息肉就是有點像癌症前期。癌症前期。那一般人呢？一般人的有這種進行性息肉，就是屬於比較嚴重的息肉的，它的比例是1.5% 到2% 而已。他們是15%呢，所以說10倍，對，特別的高。所以就覺得說，這個有問題，因為這個比例特別的高。那他們就想說，到底為什麼這樣子？原來他們推測是說，你在很劇烈的在運動的時候，也是跑馬拉松嘛。因為我們知道我們在運動的時候呢，我們的血液它會流到四肢，到骨骼肌裡面去。它最容易犧牲的是我們的腸胃道的血流，所以我們幾乎有90%的血流在這個時候呢，它會移到別的地方去。所以那個地方是沒有血的，沒有血的就缺血。所以其實這個時候我們生理上也不太吃東西啦，對，因為其實就是我們的人體的設計就這樣啊。當你在緊張有壓力來的時候，我們腸道是不蠕動的，不蠕動，因為它是覺得說你要把專注力集中在腦部或者是在骨骼肌裡面，因為要對抗這些可能是動物啊，早期是有老虎跑過來啊，所以你這時候腸道是沒有血液的。那跑步跑完之後呢，它其實這段期間有一段時間是缺氧的啦，然後後來呢，它在休息的時候呢，血流再重新灌注的時候，它就是反反复复这個缺血再重新灌注，缺血又血又流回來，對，這樣子的黏膜其實比較容易受傷，所以它比較容易病變，所以它長大腸息肉的幾率反而比別人高。是，有另外一個觀點是認為是說，這些人他吃的飲食呢，其實
他吃比較多超加工食品，因為吃那個高能量的飲，或者是一些凝膠，甚至有些喝一些能量飲，或者是說要迅速補充體力或一些氨基酸的食物，大部分還是加工的食品為居多。所以說這樣子對你的腸道也是負擔。所以他就提醒，就是說適當的運動，正常的運動當然是可以，可是這種比較劇烈的運動有它潛在的風險。那這個就讓我又更困惑了，那什麼叫做適當？因為講我今天運動可能跟我減肥，我又不能太胖，那我因為肥胖所以我去運動，可是我又不能運動過度，運動過度對我的身體又會造成傷害。那像田醫生你的建議說，那我到底怎麼去抓這個一般人？我覺得一般人也不會想跑馬了，是吧？就一般人怎麼去平衡你的健康、你的體重跟你的生活呢？对，我想這個大概就是一般我們國民的建議啦，就是說你可能也許1個小時啊，每周這樣子看，對，那就心跳有達到那個次數啦。人家大心數就是可能130下啦，然後這樣子運動至少持續30分鐘，然後這樣子，其實我是覺得現在的人反而是幾乎都還沒有運動啦。其實他比較問題倒不是說過量，那不是你的問題，當然不是的問題。你現在看到這個節目的時候，你不用擔心過量不是你的問題，通常不是這個問題。對，能在運動，那當然是我們剛才提到就特別要注意。那有些人就是他反而就是他可能各種原因，他的關節不好或者膝蓋不好。他反而就是一提到運動，他就有點排斥，他就覺得說，反正我也沒辦法去跑啊，沒辦法去走啊，他就真的是做不運動。這其實也是很可惜。我們剛才提到節目中提到說很多脂肪肝啊，或者是說我們就腹腔內，我們說我們大腸癌啊，這些都跟那個久坐沒有運動有關。光是坐比較久的這件事情就是坐的比較久這件事情，就會容易得大腸癌啊。就一天下來，你坐的時間你可能超過8個小時以上，就容易得到大腸癌。因為我們這個久坐，我們知道我們大腿的肌肉其實也是會傳遞訊號跟我們的腸子、跟我們的大腦，所以你的久坐，光是這件事情就會影響我們腸道的蠕動。所以起來活動一下，適度的運動，倒不見得一定是在很劇烈的運動，對我們的健康還是有幫助。好，那田醫生我知道，您對你的病人就是你如果不運動，好，沒有辦法，那幹嘛？你就呼吸，你說你就橫膈膜呼吸，就是。你一個年紀大或者你的身體真的不好的人，你光是做橫膈膜呼吸都有幫助嗎？對，這個是因為有些人他常常這個是最適用的是在比較嚴重的胃食道逆流的人。我們嚴重胃食道逆流的人呢，我們在橫膈膜上裡面有一個括約肌，我們叫做賁門。賁門它常常有些人會比較容易鬆弛，可能因為太胖的關係，或者年輕的時候吃太快。吃太多，它整個鬆弛掉了。那鬆弛掉之後，它等於是形狀改變呢，你要讓它在恢復原來的張力，讓它比較不容易胃酸逆流的話，比較好的運動就是橫膈膜式呼吸，也是做我們的腹式呼吸，就是用肚子呼吸。用肚子呼吸，那這個其實有點技巧，還是要有人看，然後有人教。像有些人知道說這個觀念，但是他做的姿勢不太正確，做不出來嗎？做不太出来，有些人做不太出來，有些人就是沒辦法。有些人就是需要人家教，人家教說，因為他有時候怎麼吸氣都是把胸廓鼓起来，對，他就肚子說讓他這樣吸吐，他不曉得怎麼樣施力，對。那其實這樣子的人，他相對的，他肚子也是比較沒有肌肉，比較沒有肌力的，他的確需要多練習。那這樣子，如果你做一些橫膈膜式呼吸的時候呢，至少對於你的胃食道逆流有幫助，然後另外呢，對於一些打嗝的症狀有幫助。對，像有些人就不停的胃酸逆流，不停的打嗝，他光是放鬆心情，多做這些腹式呼吸的時候，他這個症狀就可以停止。也就是我吸氣的時候肚子挺出來，呼吸的時候肚子縮回去，光是這樣子就有幫助。有幫助，因為我們的至少我们的橫膈膜，這個是我們的隨意肌肉，我們是可以訓練的，對，力量可以增加的。那這樣包覆着我們中間的這個賁門的這些括約肌，它就會讓它的張力還可以增加，可以減少。那當然，另外一個比較積極的作用就是說，你做這種腹式呼吸，你就開始在運動到你肚子的肌肉，那可以讓我們的內臟脂肪減少，這個很重要。那你剛剛提到這腹式呼吸，那這腹式呼吸裡面，我要每次要呼吸多久，或者說我要吸多久吐多久，然後我要做多少時間？因為你知道，我以前練過一個功法，那叫做朝陽功，你要吸10秒，對，吐10秒，對，再吸10秒，吸10秒你要憋住氣，再吐10秒。那這個那是有一個時間的算法，那甚至有一個是吸4秒，停7秒，吐8秒，吸4秒，停7秒，吐8秒。那你們這個也有這樣的技巧嗎？差不多。你像一個提到最後的，我看那個新加坡的研究，它是吸4秒，吐8秒。吸4秒，吐8秒啊，大概每天至少做個5分鐘啊，就是每天可以做個3次。那其實它是一開始的時候，你可能是躺的時候練習，就躺的時候練習這個動作。
然後比較習慣，其實坐着就可以。其實你在辦公室或者是平常做的時候，其實我們這種腹式呼吸，你坐的也可以做，隨時可以做，隨時其實可以做，只是說提醒自己說我可能要多練習一下肚子的肌肉，对，多叫吸气吐气這樣子。因為你知道在健身過程裡面練習你的腹肌，它很妙，就是它是核心，它非常重要。可是練健力的人，他也不會特別去練你的腹肌，因為腹肌不是特別訓練的。可是他如果說有腹肌，他核心非常強的人，他說你的排便、你的腸胃的蠕動都會比一般人來得更強勢嗎？我覺得會耶，因為我們的內臟的話，我們說有內臟脂肪。那我們的亞洲人，尤其亞洲的女生其實相同體重我們的內臟脂肪就特別的多，就是很奇怪，就是喜歡胖在肚子。其實我們在路上，我們看到很多年長的那個婆婆啊，或者是阿姨，她們其實肚子真的是比較大。对，那這個脂肪容易堆積在這邊。那你在這個地方，因為脂肪堆積的話，你腸道的蠕動就會受限，因為被擠壓嘛。對啊，如果你常常做一些腹部的運動的時候，我們腸道的蠕動會變好。對，變好之後，你排便排得順暢之後呢，毒素就不會停留在你的腸道內，致癌的風險就會降低嘛。所以我們說多做一些肚子的運動，它本來就可以改善這些什麼脂肪肝啊、胰臟癌啊、大腸癌。那前一次像你剛剛除了這個腹式呼吸之外，還有沒有什麼運動你會建議你的病人去做，然後去強化他的這個核心，強化他的腹肌嘞？其實我們看他的能做的一些運動啦，就是他自己平常他的手比較簡單的，就是說如果年紀真的比較大的，我們可能就是讓他至少在他的座位上，像有些人是便秘，長期便秘的問題，那當然很簡單，就是你至少捲腹嘛，好，自己用力，肚子可以，比如說把我們的2隻膝蓋往內捲，在睡覺的時候我們這樣捲，然後搖擺。然後就讓他肚子能夠運動。那比較，如果是站着的時候，你可以是上半身旋轉，大概就是強調是說你的肚子大概用到力氣。另外一個是按摩，如果你是肚子脹，你說我們就是要幫助蠕動嘛，那你自己可以按摩啊，按摩肚子其實還算容易做到，只是很多人不知道方向，就是你怎麼按，方向是這樣，對，是順還是逆時針？對，它是如果我這樣看過去的話，算是順時針順時針，而且它是有順序的，這個順序，我們其實有個叫做I love you，ILU 的一個按摩方向。這 I 的話就是我們直的左邊直直的下去，那 L 就是這樣 ，L 從這個右上角到左上角再下去，然後再一個 U 字形這樣按下去。對，那從照這樣的順序去按呢，比較容易把氣排出體外。對，那這樣子的腸道蠕動會比較好。那你也提到過說，在這個飲食的时候現在也越來越多人重視到了，就說你不能太燙。你說你當然如果吃東西，你感覺到燙了，那就是不對了。那如果感覺到燙了不對了，那會在什麼？就在你的食道，像不像很多食道癌，都是因為飲食太燙的原因嘛？对，高溫的話其實會傷到我們的食道啊，這個黏膜，因為它，你說為什麼不隱藏起口腔癌？其實口腔有時候在停留時間反而比較短。其實你真的在口腔停留時間，比如假設我們喝那個咖啡好了，剛沖泡好完之後，然後其實咖啡比較好，就是大概85度C 左右嘛。對。那如果是高溫一點點，98度、170度，其實是溫度太高了。對，其實也不太適合。但有時候沒辦法選擇，那你有些人就是很想要趕快，就是趁熱喝嘛。有人湯也是一樣啊，喜歡趁熱喝。那其實你嘴巴喝下去的時候，你嘴巴其實停留的時間比較短。因為你有時候好燙，它直接就 good 了，就喝下去了。其實，但是它就直接讓我們的食道受傷，食道承受比較高的溫度。那這樣長期下來的話，比較容易食道病變、長癌症。對，所以在喝湯的時候，其實如果你的溫度在嘴巴可以停留的話，那個溫度才算合理的。對，就是你的嘴巴受得了，那就是一個合理的溫度。對，如果你的嘴巴太燙了，那是一個不合理的溫度。對啊。那你剛剛講的，我這個因為太燙的關係，我就趕快弄下去，會造食道。那很多也有胃食道逆流。那胃食道逆流現在也變成一個非常麻煩處理的問題。對，很多這個比例真的很高，門診特別多。對，很多人都是有時候是半夜啦，晚上的時候逆流的幾率很高。就是比如說他睡覺睡到一半就覺得胸口有點悶悶的，甚至他或者是有些人是白天講話的時候講一講就開始會咳嗽，他會有點要嗆到，或者喉嚨有點卡卡的感覺，這個都跟胃食道逆流有關。你說原來很多人他的咳嗽久治不癒，都是搞不好是因為胃食道逆流。对，那像我有一些老師或者平常常要講話的，記者也會，就是說他可能就是他會有一個感覺，就是說他好像只要吃完飯之後就特別容易咳嗽。我會問他，我就說你咳嗽都什麼時候發生？他說想一想，好像是吃完東西啊，水喝多一點，他就開始會咳嗽。對，就是說你吃東西比較多的時候，有些人又特別吃得快。這些食物呢，這些胃酸或者是胃裡面的一些
液體它會逆流到咽喉啊，它會誘發咳嗽。所以說有些人反而覺得吃飽的時候特別容易咳嗽。所以其實我看到你這個提供的這個資料，或者你過去的這個演說的，對不對？你有提到說胃食道逆流裡面，我們都知道飯不要吃太快。剛剛講你吃太快會造成你的胃食道逆流。你剛剛吃太快了，我的賁門會鬆弛，會造成你的胃食道逆流。你說水也不能喝太快，水不能喝太多，不能喝太多。對，很多就是睡覺前的時候，有時候喝水或喝飲料也是。就是你睡覺前之後，尤其是睡前因為它畢竟是液體嘛，對，當然大部分的水它是可以排得下去。那有一個方式就是說，如果你真的有胃食道逆流的時候，你喝一點少量的水是可以改善。喝多是有可能會造成胃酸逆流的可能，但是呢，喝少反而是幫助。对，所以有些人他比如說他很容易咳嗽，一直覺得喉嚨卡卡的，那是他因為他胃酸常常逆流上來。它胃裡面有個叫消化酶、胃蛋白酶，那這個本來是在胃裡面分解食物的，但是它有可能跟着我們的胃酸一起逆流到咽喉，造成咽喉的一些感覺像異物感，就覺得剛剛拿就剛剛就覺得說對，他就覺得怪怪的。那這時候你喝一點水，少量的水，吸幾的就一兩口，它可以把這些液體黏液帶下去。对，那這可以緩解這個咽喉不舒服的症狀。可是有人不是講說，我一早起來先喝500cc 的水，再一口吞下去，會幫助我這喚醒我身體的腸胃。可是對於胃食道逆流的人，這樣不好。對，應該是說可能還是看嚴重程度啦。那比較嚴重的可能就不適合啊。大多數的人，我覺得喝一堆，早上起來喝個200cc、500cc 是可以的。好，就是喝水其實還是算是容易排下去的，容易消化掉的。好，那如果是這樣的話，等於說。剛剛的這個所謂的橫膈膜呼吸、喝水啦，就慢慢的是這樣來去處理這個胃食道逆流。其實還有別的方法來處理嗎？就胃食道逆流部分的話，大概飲食我們大部分就是咖啡啦、茶啦，這個當然就是真的是比較容易造成那個胃酸逆流的一些問題啦。那像另外有些人是他就是吃的食物比較有人就是喜歡吃什麼果醋，他比較酸的食物就是醋，那或者是一些。檸檬汁啊，或者是說像就柳丁汁啊，這個就是屬於柑橘類的水果，它還是比較酸性的物質，它是還是比較容易增加胃酸逆流的情況。對，那像什麼，通常我們在臨床上會建議說，如果你有吃什麼番茄或者是一些薄荷類的東西，也是要避免。對，我有看一本書，就是說你怎麼樣去處理你的胃食道逆流。他就是說不要吃酸性的東西。對，那像我自己有一個切身的經驗，就是以前都覺得我要喝醋嘛，喝蘋果醋。可是蘋果醋，我後來發現我蘋果醋一定要稀釋嘛。我後來發現我愛喝蘋果醋，那我也喝不多，我就喝這麼多，我每天喝。就我去做我的這個腸胃鏡的時候，我的胃都是那種點狀的潰瘍。所以如果我喝了這些醋，我如果不稀釋，那真的會造成你的胃潰瘍的發生。我覺得會耶，比較酸的食物，我覺得還是會耶。對，其實像我們像一季下來哈，其實什麼時候最容易胃病？大概就是2、3月的時候，12月開始就會了。那2個原因，第一個就是天氣冷尤其天氣到冬天的時候特別容易胃潰瘍，這跟血液循環有關。冬天的，另外的話就是那時候橘子出來的季節，很多人在2、3月過年前的時候，橘子一出來的時候就吃很多橘子，但是開始胃痛，就是說對，有人橘子光吃多就開始胃痛。對啊，所以我覺得那些水果比較酸的，其實還是不太適合胃差的人吃啦。好，那前一次最後就是你還有提供一個，就是說你有一種不花錢的，就講你就說包括曬太陽、睡覺、大笑，這個都可以改變我們的這個肝膽腸胃的這個健康嗎？對，那這個大概從3個方面去講啊。我們就先講，就是先從，譬如說曬太陽，曬太陽其實為了維生素 D 啊，因為我們剛才提到說什麼大腸癌啊，或者是它這是都是要靠曬太陽，這些都是可以預防啊。你多曬太陽，因為但是我們國人維生素 D 是少的哦。我們防曬有的做得很徹底哦，那尤其是年輕人哦，其實中老年人其實還好哦，防曬就是大家戶外運動的還多，反而是比較中年的人、比較年輕的人，他就一直在防曬，他維生素 D 是普遍不足，好，這是第一個，所以要曬太陽，就中午的時候還曬太陽。第二個的話，我們是說常常大笑，笑其實是保持心情愉快，就是我們的壓力其實會影響我們腸道菌的健康，壓力有差，這差很多。我們講它是說，譬如說我們常常說要吃地中海飲食，對，說比較有心血管疾病比較好，會顧我們的腸道啊，地中海是很健康。可是研究發現說沒有錯，你吃地中海飲食的時候呢，你的腸道菌會比較健康。對，還有一個原因不是食物本身，而是吃食物的氛圍。
對，你發現這種希臘啦、意大利啦、南法啊，都是長桌，然後分食。對，然後大家吃的时候就是聊天，就是比較愉快嘛。那你咀嚼會比較充足，對，就是說如果你都吃用嘴巴有咀嚼過，唾液混合比較充足主要是聊天，心情好。對，那心情好的時候，我們營養吸收比較好，那我們腸道蠕動也會比較好，這個消化會比較好。對，因為為什麼這樣講很重要？因為我們有時候我們國人有時候吃飯的時候大概都是很嚴肅。今天考試考得怎麼樣？今天又在忙什麼？就趕快脫離飯桌。對吧？有很多的詢問。對啊，所以那時候壓力有時候造成你腸道的一些不管是胃啊、腸子的問題。另外第三個是我們說有大笑啦，然後有時曬太陽，還有一個是睡覺。睡眠是對肝臟比較重要。對，因為我們充足的睡眠的時候是養肝嘛，我們很多肝臟一些解毒啊、代謝，它是在半夜進行，它要在半夜恢復，就有點像重新開機一樣。那我們身體的一些我們的抗癌的物質啊，或者是抗氧化啊、抗發炎的物質，都是早晨最多。最多的原因是因為它半夜有充分的休息，所以你睡眠有充足的時候，比較不會得肝癌。研究有發現說，你睡眠都不足6個小時的話，不足7個小時的話，肝癌的風險是增加，肝臟也比較容易發炎。好，那我們剛才一開始就提到說，以現在的這個所謂的檢測設備，以現在的醫療，你現在如果你可以早期發現很多的病症，包括癌症，它絕對不是絕症，它可以跟你這個和平相處很長的时間。重點是你自己要把你自己的底子先做好，跟剛刚前一次有講的，你自己不要有三高，你不要有脂肪肝，你的這個身體的這個素質好的話，就可以讓你面對你生活中非常非常多的困難。非常謝謝錢醫師，謝謝寶傑哥，謝謝。非常謝謝您的留言，而您的留言我們都會來仔細的閱讀。我們非常謝謝施娜77，你說謝謝我們的製作團隊的精良內容，他小小心意，我們也感受到你的心意，我們也會努力的來製作您喜歡的一個內容。那我們也非常的感謝這個是 Bo Dream Came True Bo。然後呢，你說謝謝我的用心訪問，你謝謝洪醫師認真教學有關腎的健康這個知識。現在對於這種健康醫療是我們在網絡的部分非常認真要耕耘的一塊。我們當然希望台灣未來是一個強壯的國家，台灣未來也是一個偉大而這個健康的國家。另外，我們也感謝了這個 QB Jacky。那你說我們導正了台灣往正向的道路的無形力量，這就是我們努力的方向。因為我們相信說，走對方向，走正確的路，比什麼都還重要。那我們也非常謝謝這個 Albert 王，他說你深有同感，從大中小去觀看事情，希望能夠找到不同的產業來說說他們的成長趨勢。我們知道現在台灣的整個產業趨勢是呈現一個大爆發的狀況，現在連韓國都非常的緊張，所以未來我們也會多報道這種產業趨勢。我們希望大家共同來成長。另外就是非常謝謝林立清 D2S， 他說你現在看到了伊隆馬斯克的打不敗神話，現在台積電的50公里的強大供應鏈，我們現在也會針對這些國際趨勢，而且在整個國際變化的當中，台灣我們到底扮演什麼樣的一個角色？然後，那我們也看到了，另外就是這個 Lovely 這個您提到的，就是說感謝我們精闢的見解，把台灣的情勢詮釋得非常的清楚，這就是我們現在要努力的方向。因為台灣一直在往前走，台灣的往前走，我們要相信台灣。另外就是這個所謂的755裡面，你特別就是感謝，我們也感受到您的這個對我們的肯定，我們真的非常謝謝。另外就是這個藍靜，你說謝謝我們製作優質的節目，他是一個退休人士，支持台灣。我們也希望整個台灣一起來進步。另外就是這個 Boy K， 然後呢，你說謝謝我們提供這個內容，然後您說您是政大傳院的學生，那我們也非常謝謝你喜歡我們的節目，我們也會非常努力的來感謝您對我們的一個喜愛。另外就是 Kenny KH4TC， 那你說很久沒有看到宋老師了，那就宋國成宋老師。那你當然我們在兩岸國際之間，我們也會多做這樣的一個報道，甚至就是一個 Helen Pan。然後呢，你說謝謝明老師，明老師是我們非常重要的訪問的來賓，未來他也會定期來上我們的節目。非常感謝你們這個喜歡我們也會非常認真，我們非常感謝，因為這麼多人喜歡我，對我們來講那是一種責任，那也是一種我們需要的這種所謂的使命，我們會好好的把這些工作做好。謝謝。